既然都买了这个车了，也不差这点维修费，但是就是让人觉得很生气的就是，我正规买了保险，然后出了事故，保险公司这边拒赔，那我们这些车主为什么要买保险呢？著名女网红驾驶法拉利发生事故，维修费用竟高达100多万，而她正规买的保险却无法使用，保险公司翻脸不认账，不仅不付这笔钱，还说车主就是在恶意骗保，要把他送进去吃牢饭，这是怎么回事？原本只是一起令人惋惜的交通事故，如今却演变成了一场扑朔迷离的悬疑大戏。这位眉清目秀的女子就是车主罗女士，她在网络上拥有400多万的粉丝，堪称大 V， 收入可观。努力几年后，就为自己购置了一辆300多万的法拉利。她惜车如命，可是这次在高速上突遇暴雨，导致轮胎打滑出了事故，所幸人没事，但爱车却受损严重，惨不忍睹。他当即就拨打了保险公司的电话，工作人员也很快就来到现场取证拍照，然后协商理赔方案。结果，你猜怎么着？人家不想赔了，看着自己的法拉利被拆得面目全非，已经躺在修理厂3个多月了。罗女士心疼不已，她实在不解，当时花3万多买的保险，还得亏车损和3者都保的200万。然而当保险公司得知修车费竟然要超过100万时，他们开始耍起了小聪明，并没有立即赔付，而是要求到罗女士家进行家访。一出车祸，我立马就联系了保险公司，当时是撞到了铁马，铁马是9000多块钱，他们很快就赔付给我了。但是后面他们知道了这辆车赔付的金额要超过100万了，他们就到我家又开始调查。保险公司对罗女士的基本信息和事故情况做了详细的询问，还做了相关笔录，就问我当时出事的经过、前因后果，问我去哪怎么样，就全部，然后包括我手机上的一些图片，他们都调查了，都看了。他们解释说，是因为赔付款金额巨大，所以都要了解仔细。随后又拿出一摞资料让罗女士签字。罗女士为了尽快解决此事，所以也没有细看，稀里糊涂就签上了名字。本以为这样就能得到保险公司的理赔了，殊不知这一等就是3个月后了。终于等来保险公司的电话，内容则是拒绝罗女士的车辆赔付。当时拒赔的理由说我行驶证和车辆登记证书造假。造假？具体是哪里造假呢？就是那个他们发给我的那个文件上面那个行驶证的时间和我自己的行驶证时间不一样，这让他蒙了圈。自己花3万多买的保险，用假的行驶证，谁会那么绞尽脑汁糊弄自己呢？他带着疑问给保险公司打去了电话，那头态度强硬地表示，罗女士投保时提供的行驶证和现在手中的行驶证日期不一样，她的证件是伪造的，所以赔付不了，甚至还发出警告，说她这属于保险诈骗，是要被抓起来坐牢的。此时的罗女士突然想到了什么，当时的保险是通过中介交的，只要把证件信息都发给对方，再就什么都不需要操心了。为此自己还多付了2000块钱的中介费，发过去的行驶证日期就是2021年，根本就不是什么20年。他极为怀疑是保险公司故意篡改了他的信息，以逃避赔偿责任。此时保险公司拿出一份罗女士亲自签字画押的文件，上面就有关于行驶证时间不吻合的问题，这让他恍然大悟，正是自己疏忽没有仔细看过，才掉进了保险公司设下的圈套中，目的就是想方设法的拒赔这100多万，双方各执一词。为了弄清事情的真相，记者联系到了当时替罗女士代办保险的人，从聊天记录可以清楚地看到，俩人当时发送的行驶证日期就是2021年，并没有问题。这时保险公司的说法也变了，不再坚持说罗女士涉嫌骗保了，态度直接来了个180度的大转变，表示公司会彻查清楚，争取早点给罗女士一个满意的答复。这让小编不禁想问，既然是假证，为什么护栏的9000多元就痛快的理赔了呢？哦，金额少了就赔，金额大了就耍无赖拒赔，这是什么道理？针对此事，记者也咨询了律师。之前的话，保险公司在明知的情况下而且进行了一个承保或者就是说在承保之后明知该情况，对吧？对这个保险事故予以了一个理赔的话，那么作为该起事故的话，那么保险公司仍应当承担相应的一个保险责任的。听了律师的话，罗女士表示，若保险公司还拿出蛮横不讲理的态度，自己也就只好走法律途径来维护自己的权益了。事情到此也就告一段落。不得不说，保险公司为了躲避巨额赔偿，真是使出浑身解数啊！既然我们买了保险，出了事故后你们就要赔偿，不然的话，要你们的保险有什么用呢？
再就是大家在办理各种业务的时候，一定要仔细的去看合同，不要被他们套路进去。对于此事，大家怎么看呢？你们觉得保险公司的做法正确吗？欢迎评论区留言。